那个阿巴，我是杨云妮，我的妈妈来自缅甸。几位新北市中校国中的同学们自信地说着家乡的母语，今年参加东南亚语文竞赛得到好成绩。立委罗志正和新北市议员何博文到校庆贺获奖同学，勉励学子多元学习并增加竞争力，期许新二代成为台湾未来的外交尖兵。那我想台湾最宝贵的也是最优势的就是我们的多元文化，所以我想能够鼓励我们的下一代新一代能够学习自己的母语，我想不止他们个人是培养他的竞争力，也是台湾最美的地方，也是最有优势的一个地方。我认为这些所谓的新住民的第二代不但非常的优秀，而且未来势必是我们台湾在国际外交上拓展的尖兵啊！我非常看好他们，而且我们也期待他们在台湾落地生根之后能够好好的在学业上发展。105学年度就读国中小的新住民二代人数，新北市就有3万多人。这些孩子小时候因为家庭因素被送回父母的原生国抚养，直到学龄期间才回到台湾念书。获奖的同学各自分享自身学习的经验以及和父母之间的互动。学校借由新住民子女教育辅导计划，让新住民二代除了学习华语，也充实自身的母语，来发挥不同的文化优势。妈妈，是我会认字，会认那个缅甸字，那我觉得真的很高兴，对啊，有这样子一个活动，这样的机会，我觉得真的很棒。那就是非常感谢我们的那个校长，就是为我们就是新住民这样子的下一代这样的小朋友就是付出。我们来培训是利用假日的时间来培训，最主要的目的就是我要让我们的学生，尤其是我们新住民的孩子，学会说阿布的威，因为阿布的威就是一个亲子沟通家庭教育非常重要，借这个募款的经费来培训我们的新住民的孩子，那来参加这个我们新北市的语文竞赛。今年来讲的话有获得3项，越南、印尼跟缅甸都有非常好的成绩。那这个部分当然也是非常感谢我们罗立伟啦，我们的何议员对我们这个活动的一个赞助跟孩子们的一个讲助，然后非常感谢这些获奖的同学。有些人原本连母语都不太会说，因为参加新住民语言班和竞赛得奖后获得极大的成就感，回到家也能和父母聊天分享，增进亲子间的交流，期许新二代未来能成为台湾国际化的重要推手，让台湾不断的发光发热。中央新闻林立如、刘方刚板桥报道。